就说传说怎么解释？什么叫传说？听说。随便传，随便说。对传说，有时候谈太多，或是说去讨论那个就没什么意义，因为你也没有办法证明它是对，那你也没有办法证明它是错。都没有的听，我们就姑且听之。那有的听的时候，我们还是听，有证据的啊。这个，你有没有看前面开头五个字？积善有余庆，就是指他们邻家。我刚刚说过他们不是只是有钱，不是为富不仁那一种，所以他们捐了很多钱。有些是他们自己做的，比如说那个械斗丸，有一些死亡的孤儿寡母的，他们捐了很多钱。就盖了类似现在的那种孤儿院或是收容所之类的、哦、收容这些人、死掉的帮他们收葬，包括他们家的家地死掉的教头，这边有一间我们板桥讲四大古寺，其中有一间叫狄义堂，那个就是收葬张权械斗时候死掉的他们家的家地跟那个教头拜他们的一间庙、哦、后来变成庙。那像他们也在大道城也有一间博爱医院，在那个长安东路重庆北路口的附近有一间博爱医院等等，他们也做了一些好事。那这边里面有记录一件事情是证实、哦、我曾经碰过的大学生，我不行手机推出来马上 Google， 这边有四个字叫禁欲奇荒、哦、奇特的奇，荒呢就是那个荒野的荒，禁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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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简单说就是我们以前在说的中原地区中原山西跟河北，晋是山西晋商、哦、豫呢河北，这等于就是大概来说了，就是以前我们所谓的中原地区发生什么事情，奇荒枯荒旱灾，这个旱灾还不是像我们这样子的限水三个月三年啊。所以光绪皇帝就动员，应该说依我们现在的说法就是动员、哦、全国希望大家来帮忙，所以林家也捐了钱去赈灾，所以这个他特别写这个小字的这个就是在记录这个事情、哦、这边还特别提到还有一个更特别的是宣誓蒙羞，知道这个吗？宣哎、宣宣花就中国的母亲的花，宣誓就是代表妈妈，因为他们当时导播摄影两个儿子就第三代用妈妈的名义捐了这个钱、嗯、这也是中国人或是我们台湾人有的一种民间的习惯，就儿子、哦、妈妈老了或是爸爸老了儿子有钱、哦、要有庙要盖庙或是做什么用长辈的名义帮他捐钱帮他添福寿，所以他用妈妈的名义捐钱，听说。